我要开始制作末日地堡啦！上期我计划把我的地下室改造成一个具备防御、自给自足生存365天的末日地堡。今天开工，首先第一步给地下室加固。首先，这个地下室的混凝土墙有45厘米厚，按道理来说是很结实了，但是没有钢板造型，怎么能称为末日地堡呢？于是我花了20000多块钱买了这些钢板、钢管，准备按照电影中的造型给它进行加固。100多根，这是我们末日地堡1/3的钢材，我都不敢想象以后该怎么办了。这只是1号区域的用量，要是4个区域全做好，那不得10万啊！兄弟们呐，舰长不求别，就是大家能给我一个小小的关注就可以了呀。小心手啊！原本还想买1厘米的钢板，然后那老板讲你们不行，你们搬不动，真是搬不动，我的妈呀！加多欢